庄脚的铁基路。永过做生理的时阵，一月日一改，我会调工坐火车去庄脚收孝兼做生理。进前几若工，就有迄种亲像囡仔传要去佚佗的心情，踮心肝头皮薄彩，念伊着起，念伊着落，欢喜甲袂顾一。旅客会去坐迄款无冷气、搁逐站歇的慢车，若毋是担惨卖菜的贩仔，就是炸尖骨仔、手机仔的做事人。斟酌的月纪，毋若朴实，搁有礼数，真正是故意甲有剩的庄脚人。颠倒正罕得撞着凊彩时行，当地意爱的查甫查某来遮游山玩水，得起落车的。若我是做小生理趁食，才来即款草地所在，软出软入，起车落站嘛参遮的人有讲有笑，痛甲袂记即落车，是真世上的代志。下半工景时，来即款草地所在行打，是莫拍算有偌济日头，甲好空通趁来食穿，是规个人有迄种无烦无恼、袂紧袂慢的心命甲福气，才是互人散心、少年袂煞的美感。人坐伫哪摇哪海的车厢内底，搁有火车行伫铁基路顶，起起酷酷咧咻的音乐通听，迄种豆豆仔牵长，搁袂介大声，亲像老母摇婴仔要困，伫鱼缸边海干安尼，真正是壮甲无底通比拼。心花若开，就猛看册、掀报纸，听候目睭美去，就客起来提点椅仔位，身躯放互软了，听袂着边仔的搅吵，嘛袂有人来甲咱嫌，看我甲死无人。人若落车到一个所在，前景若车啉茶，后景就留食斗，即搭收煞换别搭，一间搬过一间，福隆、空仔寮、顶上溪、甲三条岭，拢是用即种步数咧收效。若平溪线的十分寮、石碇、岭骹寮，就有小可无共啊。伫遮的车逝一两点钟才有一班，想要搁去隔壁站收效，袂使戆戆啊徛伫挂台听候点外钟后才会到的火车，就规起步练，对铁基路边的石头仔路看看啊行一两公里，结果是半点钟尔。沿路就是旺甲十日头光的柴树仔、甲竹坡，还有规片应该是歌厅来坐啉的柳杉。行丛搁直溜溜，亮甲拄天悬，平塌塌，拢无起落骑的铁基路肩，不时拢有透心凉的清风会对面头前轻轻啊拂过，下过田花、圳沟，加减会听到咕咕叫的田蛤仔，甲树篱顶的吉螺咧比谁唱较大声。幼咪咪的草埔，像青池的破花，发真侪有红有白袂晓叫名的草仔花，嘛生一寡飞起飞落的尾仔甲蜂来遮跳舞，陪我点点啊散步行土路。有当时啊，工课甲人讲定着，笑嘛计好势啊。趁火车还袂来的时阵，我会选去四苦练长，猛看猛洗。遮的技师啊，若毋是拍石了起的，就是砖啊空的。厝顶泥乌纸，擦淡仔加油，沾较大面，双倒水看红遐的无介济，拢是一两楼起的小檐小瓦。我有真足着拢是带老伙仔，真少有少年家仔伫厝里，应该是出去外埔头趁食，年节仔才会转来。20分了站东边会矮矮的铁路街，若要拗镜头仔来算，结果是30块厝尔。毋管因是徛家，还是咧做生理，大门才有是开向铁基路。伫即款无位无早，记载人咧出出入入的火车路边，真正是洗目睭毋捌看过。是毋是一工无几逝？
车行较傻的缘故，也毋捌听过铁路局讲要为人间设双面弹，也是讲火车有生目睭，有头壳，看到人会记、会停，阁会闪，生身就袂颠达，嘛无啥物意外会生出来。